Hello， 大家好，我又来啦。这一次是不是很惊喜？是不是很意外？因为这个是我真实的声音，没有用变声器。这一次呢，我的猫爪是比较糖果系列的，用的主要都是马卡龙色系，因为这个是我一直非常偏爱的一个色系。我们来脱模左边这个猫爪吧，这个我用的还是直角的这个光面模具。这个猫爪呢，其实我做的跨度很长，因为我用的滴胶是需要两天才能干透的，然后每一层都要用两天，整的一个过程跨度了大概三个礼拜吧，所以这个正面我自己都忘了我用的什么颜色了。看一下这个正面，五个垫子我用的是妖精之瞳和一些金色的一些闪片，然后第二层用的是紫色，这个紫色竟然边缘会比中间要黑一点，我自己也很意外。然后第二层是纯黑色。我们来数一下我们这个猫爪用了几层吧，第一层、第二、第三、第四、第五、第六、第七，还有第八，所以这个猫爪我至少做了八层，每个两天，所以至少需要16天。然后我自己不是每天都有做猫爪的时间，所以总共跨度了三个礼拜。这个猫爪我自己还是挺喜欢的，这个我是自己先构图了，再用 iPad 上面先构图了，然后才调出来的颜色。这个背面紫色也挺有意思的。我们现在来脱模第二个猫爪吧，这个猫爪呢是一个热气球主题的猫爪，然后背面用到的粉色和白色两个颜色。我们先来脱模，我都已经忘了猫爪的正面什么样子了。是五个实色的白色和一个加了金色闪粉的一个黑色，然后第二层用的是妖精之瞳加的透明滴胶。这四个垫子实在是太像剥了壳的鸡蛋了，真的很喜欢妖精之瞳配丙烯绘画，这种效果出来感觉不会太单调。我们来数一下这个的层数吧，一层、两层、三层、四层、五层、六层、七层、八层，所以这个也用了八层。这次两个都是粉色的一些少女系列，你们喜欢这样的丙烯猫爪吗？如果喜欢的话，在评论留言区告诉我好吗？如果大家喜欢这样的丙烯绘画猫爪，那么以后我会尽量多的出一些这样类似的一些猫爪。还有大家喜欢我用原声的自己的声音呢，还是喜欢我用变声器的声音，或者说喜欢我没有声音直接用字幕就可以，在评论留言区告诉我也好，因为这样的话我心里有个底。其实我挺开心大家在评论区对我提出意见的，因为这样代表大家对我有期望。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来看一下制作的过程吧。我先在 iPad 上对自己喜欢的颜色先画出一个大概的效果，然后调一下颜色，看哪个颜色我最喜欢，与大家展示一下我是怎么试色的。就是在这个调色盘上选取各种各样不同的颜色，然后一抓过来一贴，它就会整个颜色就上去了，非常方便。我非常的喜欢这个软件 Procreate。然后在调色的时候呢，我会对着这张图片，然后尽量精准的调出适合的颜色。在调色方面给大家的建议是，大家可以参考一些很可爱的一些壁纸，它们的颜色都出得非常好。然后在妖精之瞳那一层之后，先来画第一层的丙烯绘画。大家可以看我这个是用红色和粉色调出来的，这个玫红色。这两罐颜料呢，是我在美国当地的 Michaels 买的，它是24色一套，每一瓶都是59毫升，足够我用很久很久了。记得画好之后一定要用点缀笔给它怼均匀了，这个是干后的样子，很均匀，整体没有开裂。而且这个一定要用到很稀很稀的那种滴胶，才不会有太多的气泡。大家仔细看，其实我还是有一些气泡产生的，
但是这个长度还算可以接受。它的气泡是在一两个小时后才产生的，我顾不上有的时候，所以很难一直在那边去给它除泡。给大家看这个蒂凡尼青色，这个是我用的一个很稠的一个丙烯白色加进去调的，很稠很干，结果后来这个丙烯就开裂了，然后我自己用湿巾给它沾着抹了，但是还是开裂，所以千万不要用很稠的丙烯去画。这个黄色就是用很稀的丙烯画的，你看到我的后面的那个青色有一些裂纹，但是这个黄色一点裂纹都没有，因为一定要用比较稀的丙烯去画，然后用点缀笔给它怼均匀了。其实也没有什么其他的技巧，主要就是丙烯要稀，滴胶也要稀，还有就是除泡要及时。除泡大概是要分两三次吧，比如说你的滴胶比较稀的话，你可以在半个小时除一次泡，一个小时后除一次泡，两个小时后再去看一下等等之类的，只要这三点做到了，那么你的丙烯画滴胶一定不会有问题的。现在我就是在挑选配件，因为觉得这个好像太单调了一点，所以我拿出蝴蝶结来比对了一下，感觉还可以。然后来看第二个猫爪的制作过程吧。第二个先涂的一层是这个浅粉色，本来我想做的和另外一个是一模一样的，结果路走着走着就歪了。大家知道为什么吗？就是因为这些气泡。这次用的是比较稠的滴胶，当时不知道会这样，明明我在半个小时一个小时已经除了泡，结果第二天它竟然又产生了那么多微小的气泡，所以我不得不用另外一个玫红色给它盖住。这个玫红色虽然说还是产生了略微的气泡，但是还算可以接受吧。然后我又用了点云朵去给它遮住，然后最后就是这样慢慢变慢慢变，结果就变成了热气球的款。所以猫爪真的很考验人随机应变的能力。这个是又画了一层的云，就是想要让云有点立体感。这次我用的是乳白色，然后自己试了很多的配件，最后才发现这个热气球的配件比较合适。所以就是热气球放上去，封上一层，然后再把字给放上去，再放好最后一层滴胶，让它饱满一点。所以整个制作过程就是这样啦，没有什么特别复杂的，只要记住丙烯不要用稠的，滴胶不要用稠的，除泡要及时，基本上就没有问题了。差不多就这样啦，大家不要忘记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们喜欢我用哪个声音来编辑视频好吗？谢谢大家的观看，拜拜。